代码永不眠，欢迎来到 IT Time 技术清谈，我是陈一龙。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一个题目叫做 WK-WebView 适配相关的一些方案的横向对比。今天我试图把 WK-WebView 适配相关的一些问题做一个汇总，同时把对应的解决方案做一个横向的对比，然后希望能给大家在 WK-WebView 适配工作中提供一些参考。那我们就进入正题。欢迎来到 IT Time 技术清谈。首先看一下我这里做了一个脑图，脑图它的一个题目叫做UI-WebView 过渡到 WK-WebView，这是离线包适配方案横向对比。在开始这个话题之前，我们先明确一点，我们需要解决哪些问题？一个是 WK-WebView 的离线包资源的一个适配，还有一个就是Cookie 相关的同步问题，还有一个就是 WebKit 层面，如果你做了网络 hook， 就比如说我们使用了 URL protocol 这种协议，然后去拦截网络请求，这个时候可能会造成包类丢失。另外还有一个值得一提的就是苹果这边在2020年年底的话，可能会强制要求所有的 app， 包括你更新或者是新上架，都会要求你必须使用 WK-WebView， 否则的话可能会拒绝你上架。从这个层面讲的话，我们就没有别的选择，只能去选择 WK-WebView。所以在这里的话也可以稍微提一句，就是 UI-WebView 和 WK-WebView 的一些区别。但是基于苹果的审核策略的话，其实对比两者的区别的话，它的意义已经不是那么重要。稍微提一句，就是说 WK-WebView 的话，它相比 UI-WebView 的话，在崩溃率，包括网络请求的速度上，包括像内存方面的消耗的话，都比UI-WebView 的话要强很多。这里有一个就是 WK-WebView 的离线包资源这样一个场景，这个的话可能有一些做电商的话应该是非常熟悉，因为电商它这个场景的话要求页面需要加载非常快，我们有时候会要求比如说秒开率，就是讲一个 WebView 它在1秒钟之内被打开的这种几率，所以一般情况而言的话，做电商的话它基本上只有两种选择，一种就是切换到像 RN 就是 React Native 这种方案，或者就是使用 WK-WebView 的离线包这种方式去加快它的网络请求的一种速度，同时也去提高它的秒开率。所以在离线包这个场景的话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场景，因为这个场景里面我们就需要去做一些网络拦截，在 native 就 iOS 这个层面做一个网络拦截之后，我们在比如说做网络请求的时候，去本地的缓存里面去拿一些资源文件，然后这样的话就可以更快的让一个网页进行一个加载。因为 WK-WebView 是基于 WebKit 去做的，而 WebKit 层面的话，一旦你拦截了网络请求，就会导致包类丢失，这是它的一个在 WebKit 层面的一个源码层面做了一个取舍。因为你如果携带包类的话，它可能会导致整个网络速度会包括内存方面有一些不可控的因素，因为包类的话它大小是没有限制的，所以在 WebKit 这个层面的话，你一旦拦截它就会丢失包类，它是一个主动丢失。这个可以在 WebKit 的源码层面做一个证实，因为它是 WebKit 的这个源码是开源的。我们今天就会针对这几个问题进行一个解决方案的一个横向对比。那我们就进入解决方案的一些对比吧。常用的一些解决方案的话，第一个应该就是 Header， 在 Header 里面去携带包类信息。这个方案应该是现在用的非常多的一个方案，因为 Header 的话我们平时用的比较多，所以它这个技术栈的话，对 iOS 程序员或者前端程序员的话，它的理解门槛是非常低的。这样的话我们很直观的就可以去做一个，比如像在 Header 里面去做一个自定义的 Header， 然后在里面去添置一些包类信息，比如说我们可以放置一些把包类转成string 类型，或者转成 base64 这种 string 类型的一个自定义 header， 然后去做在 iOS 这一端去做一个处理。
其实 WebKit 这个层面它丢失了 body， 但是 header 它这一层它是不会去丢，所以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方式去绕过 WebKit 这个源码层面的一个限制。然后它的优点的话，其实就会很明显，就是我们的理解门槛非常低，然后大家对齐这个方案的话就非常好对齐，然后推广起来也非常容易。它的缺点的话，首先它的缺点就是前端改动会非常多，前端它需要适配，因为它需要把 body 信息去放到 header 里面，这个是跟我们常规的操作是不相符的。因为在比如像一些常规的比如像在 W3C 这种协议里面，我们不会有这种约定去在前端里面去放一些 body 信息，所以前端这边它需要做一个改造，然后你需要跟前端同步，你为什么要这样做？然后看一下第二个缺点，就是自定义 header 的话，它可能会需要服务端的介入。这里可能有人会有疑问，为什么我们仅仅是前端和 iOS 这一端两端的一个约定，同时我们不会把自定义 header 发到服务端，然后服务端为什么需要介入呢？是因为即使说你比如说你在前端携带一个自定义 header， 把 body放进去，然后 iOS 这端做了一个比如说反序列化或者是解析之后，然后 iOS 这端它自己发网络请求，同时把自定义 header 会删除掉，发到服务端。服务端那边它那边实际上收到的请求里面是没有自定义 header 的，但是它这个时候会有个问题，就是浏览器层面它会如果你自定义 header 之后，它会发送一个 option 请求，就这里也标注了一个 option 请求。option 请求的作用就是去检测一下你请求的合法性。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你要是服务端它不支持你这种你们约定的这种自定义 header 的话，它有可能 option 请求就直接返回错误。就是这里也列了一下，就413错误。这个时候你后续的请求就没办法发出去，因为这个是浏览器层面做的一个行为，所以在前端层面或者是 iOS 层面的话，它实际上是没有办法去控制的。所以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服务端做一个介入，要么就是服务端那边在我们发 option 请求的时候，它允许它通过，就是不要返回413错误，或者就是在服务端那边它主动的去返回一个header 列表，这个列表里面就有我们自定义的 header， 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避免这个 option 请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不管怎么样，这两种方式的话都需要去服务端去介入。另外就是可以列一下这个 option 请求相关的一些注意事项。就是 option 请求的话，就是浏览器会自动触发 ，native 这边拦截前已经发起了，所以我们就没有办法去避免 option 请求。另外就是 option 请求里面它设置的话就是需要设置一些比如说一些自定义请求。另外还有一点就是要前端那边它需要在做适配的时候格外注意，就是只有在 iOS 平台它需要去做这样一个策略，就是在 header 里面去放置body。所以安卓平台的话，它一定要就是不能去把自定义 header 发到安卓端，因为安卓端的话，它本身是有可能它没有做这个 header 处理，有可能就直接发到服务端，这个时候就引起413错误的这种情况就会大大增加。基于刚才说的这几点，服务端这边的话，可以大致了解一下，因为它如果你要是不限制这些服务端做适配的话，可能会导致一些不可控的因素，比如说服务端那边它其实对 header 大小是有严格的限制的，比如说像默认情况下，阿帕奇的话它就是 8K， 然后Nginx 的话就是 4K 到 8K， 然后这Tomcat 的话就是这些都是 K 级别的，所以如果 body 大小，因为 body 大小本身是不可控的，所以这边的话就极容易发生这种413错误。所以这里也要格外注意。另外就是讲的是性能损耗层面，性能损耗自定义 header 的话，在网络层面的话就会，因为刚才也讲了，就会产生额外的 option 请求，这个是在没有上这个方案之前是不会产生的，所以这个时候需要格外的去评估一下，是否能接受服务端那边会多了非常多的 option 请求。另外 native 层面的话，它需要对 header做一个反序列化的一个成本。一般情况而言的话，你如果把body信息放到 header 的话，一般都会采用比如像转成 base64 这种方案。这时候可能会具有这种就是序列化与反序列化的成本。H5 的话需要
需要进行序列化，然后 native 需要进行反序列化，这是一个。另外这个层面的话，还有一个就是第三方页面。第三方页面是怎么回事？因为我们这个方案是需要前端和 native 两端进行配合，并且前端那边需要去限制就是 native 这个平台，所以这种方案的话，在第三方页面，比如说广告页面，因为我们广告的话可能会用的是第三方的广告，所以这个时候这种方案就失效了，所以我们就需要格外留意第三方页面是这种方案是不可控的。那优点的话，就是刚才也讲了，就是它的稳定性非常强。就前端和 iOS 这边的话，你只要适配一个页面，然后你们就会去进行联调，然后前端和 iOS 的话都会进行一个逐步的联调，这样的话，两端实际上是对齐的，所以风险是可控的。它的原理实际上就是 AJAX 请求的时候，把 body 信息放到 header 里面，然后在native 层面把 header 内容给解析出来，反序列化出来之后。做成一个转化成一个 body， 就是 object 和类型，然后重新通过比如像我们的URL session 这种方式去发网络请求。总结一下 header 这种方式的一个优缺点，这种方案的话，其实推广起来是非常在前端和 iOS 这个层面是非常容易达成共识，因为我们这个方案的话必须要服务端进行介入，这个时候可能会导致什么问题呢？就是服务端那边它不配合，或者是前端或者是 iOS 这边。它对服务端的一个话语权非常低，这个时候你要求服务端去做一个适配的话，服务端可能不理解，所以说这个方案并不适合所有的公司。比如说服务端那边它基于稳定性也好，或者是可靠性也好，它有可能就会把你的方案否定掉，所以这个需要格外的去评估一下。这个方案去评审的时候，一定要去拉上服务端，然后看一下服务端能不能接受这样一个方案，同时看一下你能不能说服服务端去做这样一个更改的方案。这里其实实际上是一个小的插曲，因为在前面我们也讲到WebKit 这个层面，它在源码层面会把 body 主动丢失掉。这个时候我们可能会有人会想到，如果说我们知道源码的话，我们能不能通过 fetchhook 这种方式把hook 掉 SCI 的一个源码，然后把丢失掉 body 这个逻辑给恢复掉。首先说一下，这个原理是不可行的，它的原因是因为WebKit 的话，它和主进程之间它是一个独立的进程，它们是两个独立的进程的话，我们可以考虑一下，如果你在一个主进程里面去hook另外一个进程的一个代码，本身这个从机制上来说就是不可能的，所以这个方案就不过多的去讨论。另外下一个方案就是 native bridge 这种方式，这种方式的话应该是属于一个比较成熟的方案。这里我也罗列了一下，像 Ironworks 的话，这种跨平台的方案的话，就大面积的会使用这种方案，因为它本身原理的话就是通过 JS API 的方式，然后前端那边去调用，通过比如像 JS Bridge 这种方式，或者 Message Handler 这种方式去调用 native 的方法，这样的话可以，它的优点就是前端那边它的掌控力会非常强，就是它如果想使用哪一些请求走这个 native 请求的话，它就直接调用 JS API 就可以达到它的一个目的。另外就是它也不需要服务端进行介入，也可以解决 body 丢失的问题，因为它本身比如说我哪一个请求 body 丢失了，我就可以通过 JS API 的方式把这个请求转化为 native 请求的这种策略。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达到解决 body 丢失这样一个问题。缺点就跟前面的方案是一样的，就是 H5 侧的话会有集成成本。下面一个方案就是自定义的 scheme 这种方式。这种方式的话，它的原理是因为实际上在 WK WebView 的话，它这一侧在上层 API 的话，它是不支持，或者说公开的 API 它是不支持去hook HTTPS 的。它上层 API 仅仅是支持自定义的scheme。这种方式的话，我们就可以通过前端那边它把HTTP 或 HTTPS 手动的改成我们自定义的一些请求头，或者比如说我们叫 ABC 冒号杠杠这个后面加一些网络请求。这样的话它的好处就是我们不需要去使用一些私有的 API 去hook HTTPS， 同时我们又可以去拦截我们想要去拦截的一些网络请求，同时也不会导致body丢失。像其他请求的话，比如说正常的网络请求的话HTTPS 的话也不会走这个拦截逻辑，这样的话也不会导致body丢失。其实这个
也不需要服务端进行介入，这样的话仅仅是前端和 iOS 这端进行一个配合就可以了。同时这里面也没有使用任何的这个私有 API，这个方案也是比较安全，总体上是可行的。但是整体的缺点就跟前面是一样的，就是需要前端进行介入，所以说它没有改动的工作量，如果没有历史包袱的话，这种方式也是可行的。下面一个方案就是 Local Web Server 这种方式，这种方式属于一个在 iOS 上也是一个比较成熟的一个解决方案。它的基本原理就是在 iOS 这个主 app 这一端的话，会起一个local server， 就是在 iOS 端起一个 server， 让前端这边去它调用的那个网络请求的话，它的路径的话，全路径会指向 iOS 端起的这个 server， 其实模仿了和它前端和服务器这边的一个网络请求的一个模式，这就是它的一个基本的原理。它的一个缺点就是它实际上更适合于请求一些离线的资源文件，其他场景的话就不太适合。比如说我们去请求一个堡垒丢失啊，或者一个普通的 POS 请求的话，可能就不太合适。它更适合什么吧？适合那种纯离线的一个 app， 就是我们所有的 app 所有的数据全都在 iOS 端已经打包好，我们在那个iOS 的本地打一个做一个数据库，然后那个前端页面去请求本地的数据，这样的话是一个比较合适的场景。想借用这种方式去解决堡垒丢失的问题的话，可能并不是一个明智的选择。当然它有一些比较好用的一个场景，比如说这个离线资源的一个加载的话，这个场景是非常好用的，所以我们下面的一些可以搭配其他的一些方案进行使用。下面的话在下面的一些方案的话，我会用到提到这个方案，这个待会儿的话可以留意一下，我这个方案其实还是挺有用的。下面着重介绍一下今天这个方案，就是叫 AJAX Hook JS 代码的这种方式。这个方式的话可能我们之前接触的比较少，或者是 iOS 开发的话可能之前接触的比较少，因为我们这里面会涉及到一些前端的知识点。先介绍一下前端的话它的一些基本原理。其实介绍原理的话，我们可以通过两种方案来实现。第一种方案就是通过 AJAX Hook 所有的 API 请求，它的一个基本实现原理就是我们通过在 iOS 端然后去注入一段代码，注入一段 JS 代码，它的主要作用就是 hook 一下 AJAX 里面的一个网络请求，然后把所有的网络请求替换为JS API 这种调用方式，也就是前面我们提到这个 Native Bridge 这种方式去发网络请求。而 hook 这种方式它的一个优点就是实际上之前我们也提到这种方案的话，它实际上它的缺点就是 Native 有集成的成本，但是我们如果通过 AJAX Hook 的话，然后把这个所有的 API 给 hook 掉，然后这样的话我们其实前端那边就不需要做任何的改动，我们就仅仅在 iOS 端的话就直接把所有的网络请求就底层实现全部替换掉，这是一种方案。另外一种方案的话就是不仅仅是通过AJAX Hook， 同时也要搭配 URL Protocol， 也就是我们网络拦截这种方式。这种方式实际上也是跟上面这种方式实际上有类似的地方，但是我们这里做了一个优化，就是因为本身 URL Protocol 的话，它有一个优点，就是它的所有的网络请求接管的话，最终返回的话会通过 WebKit 去返回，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跟上面这个请求的话相比的话，会少走一次JS Bridge。因为这个的话，第一个方案的话，它需要通过JS Bridge 把 body传到 native， 同时如果 native 请求成功之后，需要通过 JS Bridge 然后把网络请求返回 response 返回给前端，所以它会走两次 bridge。然后第二种方案的话，它的一个优点就是它 body 必须要通过 bridge 传，但是返回至 response 的话，它不需要通过bridge， 它直接通过 WebKit 就可以了，因为我们借助了 URL Protocol 这种能力，然后通过 WebKit 这种方式，然后把直接返给前端，所以它少走了一次桥，性能的话会比这边好很多。介绍这两种方式的话，可能到现在的话有的朋友可能有一些疑问，因为我们在 iOS 开发过程中很少会遇到 AJAX 请求，或者是我们很少去接触前端这些知识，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大致的去讲一下它的前端一些基本的原理。所有的 AJAX 请求或者是叫
Exos 或者叫 Fetch 请求的话，它最终都可以转化为XML HTTP request 这个对象的一个网络请求方式。当然这里一个小插曲就是，比如说这里有些概念可能有些朋友不太熟悉，然后有过前端开发经验的话应该也非常熟悉，就是 Ajax、Fetch 或者 Exos 的话它都是前端的一些网络实现。然后尤其是Exos 和 Ajax 的话应该是目前比较主流的一个上层的网络库，但是它的底层的话都会依赖于 Fetch 或者是 HTTP request， 这是底层的实现。但底层实现的话，其实 Fetch 这个请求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库 Fetch .js 这个库，然后去 hook 转化为这个对象的一个网络请求方式。所以我们就可以通过得出一个结论，就是不管是 Ajax 请求、Fetch 请求、Exos 请求，我们最终都可以去转化为这个对象的一个网络请求。同时我们知道这个请求的话，它的两个核心的方法就是 Open 和 Send。Open Send 的话，其实这里跟我们做 iOS 开发的一个体验是非常相似的。Open 的话，它本身就类似于一个构造方法，然后把所有的网络请求需要带的参数、URL 拼接、JBody 这些信息都会通过 Open 这种方式进行一个构造。Send 的话就是发送网络请求的一个实际的一个动作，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现在需要 hook 的就是这两个方法。所以说我们基本上通过这种覆盖了这几种方式之后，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只需要 hook 这两个方法就可以把覆盖到这里面所有的一个前端的网络请求。好，这就是我们前端的一个基本原理。知道这个原理之后，我们可以总结一下它的一个优点。它的优点就是我们可以解决暴力丢失的问题，因为它的原理就是把所有的前端请求转化为 native 请求。因为我们前面也提到了WebKit 的话和主 app 之间它是两个独立的进程。我们现在把所有的 WebKit 请求全部转化为主进程请求之后，我们就可以就不需要去考虑这个两个进程之间怎么去同步 cookie， 同时怎么去进行网络传输，然后我们就专心的就只在我们主 app 这边去做网络请求就可以了。因为主 app 的话，我们做网络请求就转化为我们平时开发过程中去常见的一些问题，比如说暴力丢失都不会遇到。同时cookie 这些问题同步的话，我们在 iOS 端的话有完整的解决方案，我们就不需要去考虑WebKit 这一侧它的 cookie 没有同步到主进程，然后我们就可以通过 iOS 端的话一些通用的方案就可以解决这样一个问题。这里稍微提一句，cookie 跨域的话实际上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话题，我们可以稍微讲一下，就是 cookie 的话，它跨域的话，它产生的根本原因并不是我们网络拦截，实际上我们就做一个正常的网络请求的话，通过 WK WebView 的话，它实际上也会出现一些概率的 cookie 丢失。它主要原因就是 WebKit 和主进程的话是两个独立的进程，所以 WebKit 它的 cookie 这个磁盘存储和主 app 的磁盘存储，它是两个独立的文件，它的两个磁盘文件进行同步的话，它是有一个不可靠的一个同步的一个过程。当然这个是一个比较大的话题，限于时间关系，我们这次先不讲，然后可以开一个坑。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这次视频如果超过100个赞的话，我可以单独开一期视频去讲一下跨域这个问题。另外这个方案的话也不需要服务端进行介入，因为我们只需要 iOS 端进行一个 hook 就可以了，甚至连前端都不需要去介入。所以这个方案的话对前端和服务端而言的话，对他们的压力是非常小的。我们这主要的工作量就在我们 native 这边，所以我们 iOS 端的话就可以完整的去做一个处理。其实暴力大小的话，在这里这个方案里面其实就没有明显的限制，因为我们这边不管是采用序列化、反序列化，或者通过其他方式的话，暴力其实我们都会转化为 native 这一侧的一个工作量，所以暴力大小这个限制是没有的。好，我们刚才讲了这个方案的一个优点，然后我们下面聚焦一下它的一个缺点。缺点的话，其实就是这里也列了一下 native 这侧，因为我们需要完整的去 hook Ajax 的一个请求，所以 native 这侧的话，可能它的整体的测试量是非常大的。因为前端那边，你像前面几个方案的话，都需要前端去介入，前端介入的话，我们就可以进行联调，但是这个方案的话，我们 native 实际上是把所有的工作量都承担了，所以前端这边它可能它会遇到一些
它没有预期到的一些问题，比如说我们注的 GS 脚本有问题的话，可能导致前端那边它实际上它会比较困惑，为什么在比如说在浏览器里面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在我们的 App 里面会出现一些问题。所以这个时候我们需要跟前端和测试这边都需要沟通好，进行一个完整的回测，才能保证整体的方案是没有问题的。另外讲一下它的性能的瓶颈实际上就在于我们POST 请求的时候Body 这个序列化和反序列化这个层面。有的朋友可能会说，这个 Body 传输的话是不是一个性能瓶颈？实际上它这个性能瓶颈的话，我们可以通过比如说之前我们是采用 iframe 的一个JS Bridge 这种方式去传输的话，这个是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性能瓶颈。比如我们现在可以通过其他的方式，比如像 Message Handler 这种方式，这个时候我们实际上就可以规避 JS Bridge 传输的里面的一些卡顿。因为 JS Bridge 的话，JS Bridge 它分好多种，比如说像iframe 这种方式也可以传，另外就是 Message Handler 这种方式。Message Handler 的话，它实际上比 iframe 这种方式的话要好很多，因为它本身GS 这侧的话，它有自己有一个 loop， 我们只要把数据传输给这个 loop 之后，它一个循环之后，我们就可以就不会造成卡顿，所以它就立即会返回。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了解到这个性能瓶颈实际上是在于这个序列化和反序列化这样一个过程中。所以我们接下来也会考虑一下有没有可能性我们去优化一下这个序列化和反序列化这样一个过程。本身Base64 的话应该是比较通用的一个数据传输的一个协议，但是它的缺点也非常明显，就是数据越大，然后它整体的一个传输的一个效率是越低的，因为我们需要进行大批量的数据序列化的话和反序列化的话，实际上是一个比较耗性能的一个步骤。所以我们现在去考虑一下大文件传输的话，有没有一个比较好的方式。比较好的方式的话，我这里画了一个图，实际上演示的是一种场景，就是一个非常直观的一个想法，就是我们有没有可能不进行一个实体的传输，仅仅是传输一个 URL， 比如说最常见的场景就是传输一个图片，我们能不能把这个前端这个图片的一个磁盘地址直接传到 Native 这边， Native 直接通过磁盘地址然后去拿到这个图片的一个真实的一个文件，这样的话就避免了这个文件传输就序列化反序列化这样一个过程。实际上如果你要不经过任何的一个优化的话，这个方案实际上是不可行的。为什么呢？我这里画了一个图，因为前端这边它拿到了一个native 的一个文件的地址的话，它是一个 fake path， 就是意思就是一个假的一个文件，假的文件路径。因为这边的话浏览器内核然后会对文件路径进行一个不可逆的一个混淆，这个时候前端这边实际上它拿到一个地址的话，它只能在自己的内核里面去用，所以你即使把这个假的地址传给了 iOS 端拿这个假的地址，实际上它没有办法去还原它的真实地址。或者换一句话说，就是如果即使我们把这个地址还原回来，我们依然无法去访问系统的一个文件路径，比如说我们的图片的系统图片库，这个是我们没办法做到，所以这个方案的话没有经过任何优化的话是没有办法做到的。所以我们现在考虑一下，可以在这个方案的基础上我们进行一些优化的一个原理的话，就是虽然我们没有办法去拿到系统文件的一个路径，但是我们可以拿到沙盒里面的一个路径。所以接下来优化方案的一个核心就是怎么样让前端把文件直接传到沙盒里面，这样的话把沙盒路径传给我们 Native 端， Native 就可以拿到这个沙盒路径去拿实际的一个文件的一个 data。 这样的话这就是一个基本的一个思路。具体怎么做呢？我们有几个方案。第一个方案就是我们需要重写前端的一个文件选取的一个标签，在前端里面就是 input 的组件，然后在iOS 这边的话我们可以叫 image picker， 然后我们需要去 hook 一下前端这边的input 的一个组件，然后hook 掉它的一个响应链，然后当我们点击 input 的时候，然后前端这边实际上它调用的是唤起的是我们自己native 写的一个 image picker，
它里面所做的工作就是把系统文件里边的文件拷贝到沙盒里面。这样的话，我们把沙盒里面的路径给到 native， 给到 iOS 端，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做到不通过实际的传输文件，仅仅是传输路径，然后达到这样一个文件传输的目的。但它的缺点也很明显，就是实际上我们仅仅是把序列化和反序列化过程转化为文件拷贝的一个过程，所以这个时候性能消耗的话，可能差别不是很大，但是也比序列化反序列化这个成本要低很多。另外一个方案就是刚才也提到，就 local server 这样一个方案。上面提到 local server 的话，它实际上原理刚才也讲了，就是在 native 端的话会起一个 server， 会模仿服务端这样一个行为。前端这边的话，它只需要把它上传的一个路径从服务器那样一个地址换为 iOS 端起的这样一个 server 一个地址，也就是 local server 这种方式，然后把这个前端的图片上传到沙盒里面，就实际上也模仿的是上传到服务器这样一个过程。实际上我们就可以拿到直接把这个 URL 地址传给 native， 传给 iOS， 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也达到了把文件拷贝到沙盒里面，沙盒直接把沙盒路径给到 iOS 端，这是一个效率比较高的一个方式。然后这样的话，其实前端这边只需要去修改它整体的一个上传的文件路径就可以了，甚至说我们可以在 iOS 端的话整体去做一个 hook， 然后把文件上传的路径然后自动修改掉，前端实际上就可以不用改。另外一个方案就是 Base64 这种方案，这个方案的话就是做法是最简单的，但是它性能是最差的一个方案。另外提一个它的缺点，就是团队推广的认知的一个障碍。因为这个方案的话，我们需要用到一些前端的一些知识，比如说 AJAX hook 啊，或者是前面也提到了它的原理，上面也提到很多可能有的朋友第一次听说的一些知识，比如说 fetch 啊，或者 Exos 啊，这些知识点的话，可能我们做 iOS 开发的话，可能第一次遇到，所以可能在团队推广里面会比较难推广，因为你的同事可能根本就没有听过这些技术点，所以他们可能不太好接受。所以在考虑这个方案的时候，也要考虑到自己同事的一个技术栈，看一下这个团队能不能 cover 到整个技术栈。另外的话，我们可能需要做一些兜底方案，因为本身前端那边如果不需要做任何操作的话，所有的风险都会让 native 去承担。native 这边的话，可能需要做一些兜底的一些方案，比如说我们会加一些开关，在 H5 侧会增加一些允许前端那边去发布一个新的版本，然后里面加一个开关，然后关掉我们这个 AJAX hook， 可能需要精准到这个页面级别。另外的话，可以加一些白名单，比如说哪些页面是可以开启我们的 AJAX hook， 哪些页面是不可以的。另外这个提点就是因为一般场景而言的话，我们的 app 里面都会有离线包这样一个场景，所以如果有这个的话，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机制复用起来，白名单黑名单机制就可以进行一个复用。其实实现起来的话难度也不是很高。好，那今天的分享基本就到这里，然后这次主要是分享一下在适配 WK 这个过程中，如果出现离线包这种场景，还有包瑞丢失这种场景的话，怎么去进行解决。限于时间关系的话，库可以跨域这个问题我也简单的说了2句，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这个视频如果超过100个赞的话，我们下个视频会进行一个专门的一个主题，会讲一下库可以跨域这个问题。这里仅仅是列了一下我知道的一些解决方案，如果我有一些方案讲的没有讲到，或者是讲的方案讲的有不对的地方，欢迎大家在评论区进行评论。另外欢迎大家关注我的油管频道 IT Time 技术清谈。好，代码永不眠，这里是技术清谈，我们下期再见，拜拜。